今天这期影片我会手把手的教你去制作 YouTube 影片的缩图，用的是免费的工具 Canva。在看完这期影片之后，你就会知道如何去制作出高点击率的缩图，去增加你影片的观看量，去加速你频道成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频道，我是 Grayson。如果想更好建立 YouTube 频道，你想在网络上打造自己的个人品牌，记得订阅我频道是完全免费的，把旁边的小铃铛打开，就能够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了。YouTube 影片的缩图是决定 YouTube 影片表现的重要因素之一。有时候我甚至觉得，一部 YouTube 影片的缩图能够决定一部影片的命运，因为缩图是否吸引人，能够决定观众是否要点击这部影片观看。如果你的缩图平平无奇，那么很多观众可能就直接跳过你的影片。如果你的缩图能够吸引他们，激发起他们的好奇心，那么他们就会迫不及待的想要点击观看这部影片。点击率高了，你影片的观看量自然也就高了。如果影片的内容也很吸引观众，观众观看了大部分影片的内容，那么 YouTube 就会认为这部影片观众很享受观看，就会给更多的流量。如果有更多观众喜欢这样的内容，那么就会继续给更多的流量，最后这部影片就会获得巨大的流量。所以看到这里，我希望你能够重视 YouTube 影片的缩图，因为任何的一切都是起源于缩图。今天这期影片我会手把手的教你如何去做出高点击率的缩图，并且在制作的过程中，我会告诉你一些你应该注意的细节。首先我告诉大家，我在制作 YouTube 影片的缩图的时候有哪些步骤。我总共有3个步骤。首先第一个步骤就是调查研究。我在设计缩图前都会去看看其他人的缩图是怎么设计的，去吸收一些灵感。第二步就是拍照，因为我的影片里面都有我自己出镜，并且我也在打造我自己的个人品牌，所以我的缩图里面也要包含我的人像。第3个步骤就是制作缩图。很多人在制作缩图的时候都没有进行第一步，也就是去调查研究其他人的缩图，他们是怎么制作的。这一步非常的重要。如果有一个影片话题，我去搜索这个话题，因为我想去看看像已有的影片里面他们的表现是怎么样的，他们的缩图是怎么制作的，并且观众是什么样的反应。像我们来进行调查研究阶段，例如今天我想制作的是一部新手如何投资股票类的影片，所以我就直接在 YouTube 上面搜索这个话题，我会去看看已有的影片里面他们的缩图是怎么样制作的，我会去看他们文字，然后缩图里面的设计元素，还有他们人的知识是怎么样的。例如这部影片它讲的是新手投资股票需要做到4个步骤，所以它的手势就展示出4这个数字，然后它有添加一些文字，例如有写4个步骤开始股票投资，然后有突出是零经验新手必知，然后新手必知后面还有一个元素丁衬托，强调新手必知这4个字，然后它整个人像有个白色的边框来突出这个人像。从这部影片的缩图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它加入了柱状图这个元素，所以这也就给我一些启发，我可以使用一些这些元素。然后它这文字底下还有条线去强调这个文字，然后这部影片的缩图就非常干净，非常清楚，直接可以告诉你这新手投资的一步一步教学。然后它手势直接指向这个文字，所以就会把观众注意力引入到这个文字上面。然后它新手投资有个外框进行强调。再来看这部影片的缩图，它的文字也有外框进行强调，然后它也加入一些元素。在完成调查研究之后就是拍照，我现在已经拍好了一张照片，接下来我们就立马进入制作阶段。像我来到 Canva 的首页，在这里找到 YouTube 影片缩图。YouTube 影片缩图的尺寸是1280像素乘以720像素，这里会提供很多模板，如果你想直接使用模板也是可以的。但是今天这期影片我会教你如何从零开始制作 YouTube 影片缩图。首先我需要加入一个背景，我选择元素选项，然后搜索背景，例如今天我想选择这个背景，这背景比较干净，然后我调整它的大小，然后我需要对这个背景进行调整，我选择这里调整选项，在这里我加入一些模糊化，然后我选择右上角的锁住，这样我就不会移动这个背景了。接下来我就要处理我的人像，这里我新增一个页面，导入我的人像，这里首先我需要去除我照片的背景，因为我使用的是 Canva Pro， 所以它有一键去除背景的功能，我选择这个效果，然后选择背景移除工具。像我们就可以看到，这张照片的背景就被去除掉了。如果想体验这个功能，可以通过我评论区的链接去免费使用30天 Canva Pro。像我需要导出这个图片，我选择右上角的下载，在这里选择 PNG 格式，调整一下尺寸，调整为2560像素乘以1440像素，然后选择透明的背景，只选择这一页，选择完成，选择下载。像我就导入了刚才我做的人像，我调整一下它的大小和位置，然后需要进行调整，我需要调整一下它的亮度，我选择这个调整亮度，再加一些对比度，适当的给一些饱和度。像我就调整完成了，然后我需要给我的人像加入一个外轮廓，我选择效果，
然后这里有个阴影选项，我选择光晕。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我的人像的外轮廓就被加入一个阴影。如果你想对这个阴影进行调整，你可以选择这个调整工具，这里可以选择调整大小，这样就会把这进行调大，也可以调整它的透明度，也可以调整它的模糊化，然后也可以改变颜色，例如你可以选择不同的颜色。这我调整好之后，我也把它锁住。现在我就需要加入文字，我选择文字选项，选择新增标题，在这里输入文字，这里我输入股票投资。我现在需要调整另外一个字形，然后调整一下它的大小，因为这是我的主体文字，所以它的大小需要很大，这样才能够让观众看得清楚。然后我需要给这文字加入一个背景，我选择元素选项，在这里选个形状，这次我选择一个圆角的矩形，调整一下它的大小，然后把它移动到这个文字的背后。这样我需要更改这个文字的颜色，才能够让这个文字变得突出，所以我决定把它改成黄色，这个背景的颜色我改成黑色，这样股票投资这4个字就变得非常的突出，观众一下就看得清楚。然后我需要再添加一些小的文字，我选择新增副标题，这里我输入的是新手入门教学，这就会让观众知道这部影片是适合新手的。然后我需要调整一下它的字形，调整一下它的大小，这里我需要改变一下这个文字的颜色，我把它改成白色，但是现在这样看起来这个文字就非常的不明显，我们需要做出一些调整。我选择效果选项，在这里加入一个阴影，然后改变阴影的颜色，选择这个颜色深灰色，现在这个文字就变得清楚多了，观众也能够看得清晰。然后调整一下这2个文字的位置。接下来我可以加入一些元素进行装饰，我可以选择元素选项，我可以输入 brush 就可以找到这样的笔刷，例如我选择这个笔刷。现在我就加入一个装饰元素，我可以再加入一些其他元素，例如我在搜索 stock 就可以找到这样的元素。现在我就加入一个新的元素，现在这个缩图就基本上完成了，但是我们需要检查一下，如果是在手机端是否能够看得清楚，所以我把缩放大小调成 25%， 现在就是手机端上缩图的大小。我们可以看到我的文字还是非常的清楚，如果这缩图出现在手机端，观众也是能够看得清楚的。大家可以注意到，我的所有重要的元素都放在左边，这是有原因的。例如我来到我频道，我们可以看到在缩图的右下角有每一部影片的时长，所以在这个区域就会挡住掉很多缩图上的部分。当你把鼠标移动到这个缩图上面的时候，你可以发现右上角又出现很多元素，所以如果你把很多重要的元素放到右边，那么很有可能观众在看到的时候就会被很多元素遮挡掉。所以这里我建议大家把很重要的元素都放到左边，因为在左边没有任何的元素遮挡。当我们做好之后，我们选择下载。现在我来教大家如何上传你的 YouTube 缩图。你可以来到 YouTube， 然后点击这里创建，这里就会让你上传影片，这里就可以让你选择你的影片文件。现在我就在上传我的文件，然后你可以找到这个缩略图选项，在这里就可以上传你的缩略图。相信看完这期影片之后，你会知道如何去制作出高点击率的缩图。缩图的设计需要你去不断的尝试，不断的练习，需要你去不断的挖掘灵感，去看其他人的缩图是怎么制作的，才能够不断的提高。作为新手 YouTuber， 你有很多的功课需要去做。这里我准备了一个播放列表，里面是 YouTube 的新手教程，里面会教你如何去做出 YouTube 频道封面图，做出影片的片头动画、片尾动画等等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欢迎为我点个赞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内容，欢迎订阅频道，打开旁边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